前线也有很多好消息传来，但是不管谁咳嗽都会很担心。其实新冠肺炎大家应该很了解它的表现，高热、呼吸困难等等。而春季又是个干燥的季节，所以如果你只是干咳，可以多吃一种食物，或许能让你的嗓子更加的舒服，那就是雪梨汤。把雪梨切块，辅以陈皮、冰糖，在锅中炖上半小时，待雪梨酥软时一盅止咳雪梨汤就做好了。但是雪梨汤真的管用吗？梨水具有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功效，但它的效果其实依赖于黏膜的保护作用。因为雪梨汤里最能止咳的成分就是水，喝水虽然不能让气道黏膜完全恢复正常，但是也能暂时性的湿润干燥黏膜，从而减轻黏膜充血、稀释痰液，减少对气道的刺激。梨水的止咳效果比白开水更好，是因为梨水经过烹煮后释放糖分，有的人还会加入冰糖，浓缩后的糖浆部分覆盖在咽部黏膜表面，能减轻炎症对黏膜的刺激，缓解咳嗽。梨汤对气管和支气管导致的咳嗽无效，但它的作用在进入食道后就消失了，只能局限在上呼吸道。所以在这个特殊的时期，还是要注意保护好我们的喉部，而且室内要经常通风，还要注意饮食的清淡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